嗨，大家早安。Good 早安，Good morning. morning。So today we have with us Winston. Can you tell us a bit about Hi。where you are at right now? Okay, so I am actually like live streaming from London in UK, which so it's like 1 a.m. over here. But there's no way I'm going to miss this like 实践 live stream for 55 hours. 我会熬夜跟大家一起 live stream. 你今天是 So it's like 几 an 点 honor 啊？to be part of it. Yeah。你你在们那也是边？很辛苦你们了，你们这么早就起来，而且有些人还熬夜了，一整夜了，对吗？对啊，对啊。可是你刚刚帮我们算了时间，对不对？Which hour are we at right now? Forty-second hour of live streaming. Wow, it's really amazing. This is the But last lap. this is the very last day. We Yes, have like 12 42nd more hour. hours, 12 more hours of this live streaming, and then everybody can finally go to bed. But we still have the strike Oh production dear. team. Yes, 哇，which 真 is 的，实践 yeah, 的幕后工作人员真的好辛苦 which is a perfect segue for our next segment, Exactly. which will end at 10:15 a.m. from 9 a.m. to 10:15 a.m. Winston, do you want to tell us a bit more about the program? So, like 实践theater practice is 被一群非常非常重要的人撑起来的，so they are the behind the scenes，的幕后工作人员，the hidden ninjas that is actually helping the show run really smoothly. So they are made up with a lot of different people, like the volunteers, behind the scenes, the crew, the designers, and so this next segment we are giving them the spotlight for them to be seen because most of the time they are hidden, usually in black, and Always I'm in still in black, black. but with my Yeah, name. correct. You see now you're still in black. Well, I'm in blue, like I'm not in black, so I didn't get a memo. And so this next section, we are actually gathering some of the our past stage managers that we are gonna have a chat with them in a minute. And we are also going to show people some behind the scenes footage of how we change our sets. So CC actually has been preparing this exactly with the years and years of all these people coming to join us for the different productions. And actually, Yep. I'll just leave her to talk about it. What I want to talk about actually is the title. Yes. So the title is called 集合了. I don't know about Call you, time. Winston, but I have very fond memories of this particular term, 集合了, which is something that I remember our dearest CC in her SM days screaming at us together. And that was actually my first show at 实践, right? Where I remember her at, remember Old Stanford Arts Centre, there's a bubble tea shop opposite. And then our rehearsal hall is second floor. So So there's every one Correct. street between that Correct. building And it's and the hall. always full of cars, right? And humans go and bye bye. Then when we go and take our break, this woman will be standing right at the window screaming, Oh my goodness, I never Wow. seen this before. And then the best part is the actors just looked at her and went, and then continue buying their bubble tea. What show was that? This I think it's Tian was, Leng. no, I never Tian did Tian Long. Leng. This was Lao Jiu, No. 2012. But My CC, Rapunzel moment. you were SMing or you were ASMing Tian Leng, right? That's how we met. The first Tian Leng. ASM. Hot Hole was my ASM, yeah. SM. 2007, right? So that was the first time. Yeah, but CC never shouted at me because I don't go opposite to buy bubble tea. I'm always very good. I'm always in the rehearsal room, the first one, always on time. So that 集合了, it's not Not in my applicable. memory I because it doesn't see. scream at me. 我是好演员. Oh, wow. So it's only for 可恶的演员 like myself. And then after screaming, you still don't want to cross over and go back to the rehearsal room. I mean, if the SM give you a 5 minutes break, it's for you to go to the washroom, like stretch yourself a bit. But people will choose to cross over to the building next street and then buy desserts. Bubble tea or 5 minutes, coffee. So I don't want to dig my own hole. I have to clarify that there were a lot of people buying bubble tea and not just Yes. me. Hence, we couldn't go back because there was a queue. Yeah, you see, but 5 minutes might not be enough for you to buy bubble tea, then you don't buy bubble tea during the 5 minutes. Thank you, Winston. You're welcome. You see, that's why I was a Now hao yen I man. feel a bit CC doesn't scream at ambushed. me. So anyway, maybe now's a good time
to hand over to Cecilia before it gets even worse for me. Yes, okay. you're digging your hole very deep now. Yes, which we will see at 10:15. Oh, wow. Okay. Wow, you're so fast. You're already planning ahead already. Okay. Let's give them a little bit of mystery so they don't know what's coming after next. So, Cici. We'll hand over to you right now. Take it away. Okay. To kick off, because we couldn't get everyone on the same screen at this early morning, because it's 9 o'clock on a Sunday morning, even though it's the usual call time for some of the production crew, but still, the people we have called back are not quite working in theatre production these days. So I think 9 o'clock is a bit early for everyone. We have them back on earlier this week. Was it last week? They recorded some snippets of what they have done before. So let's just share that video and enjoy watching. I'll talk to you soon. Hello，我是可云。当年是2006年，然后受学长的蒙骗，然后上了这条贼船。 很早很早以前，那2001、02年的时候，在华初的中文学会经历一些事情的时候，被洪良老师带进来实践做 volunteer 的。现在正在做贼船上，然后我跟他们一样，都是被骗上贼船的，被学长学姐骗上来的。 已经比这个好了，less shiny，好吧，它没有人的鞋子白啊，除了我的，没有我，我穿的也是，静文，你不要用那个的，下给BB嘛，你用这个来，我试给你，哇，BB帮我粘我的鞋，我很感动，你来拍一下这个画面，要互相帮忙啊。 当了这么多年哭，连鞋子都会连。小静，我不回头看了，再回头我就走不了了。
寂寞来袭，最好是屏住你的呼吸。哦，担心我的担心，你就这样放心，我却如此愿意，竟然愿意。用白天，用黑夜，用思念。
好了，大家，刚才那些片段呢，就是我们前几天回到实践，邀请以前 TTP VP 的一些成员们回到实践来跟我们一起回顾以前我们所做过的一些事情啊。那前几天啊，这个是我们的55个小时不中断的一个庆祝活动。那前两天呢，我们就看到了，或者是有很多建人也回到实践来，来分享他们曾经在实践做的一些事情，或者一些回忆吧，分享一些回忆。那今天是第三天了。第三天因为我们的节目其实编排的时候它是有一个次序的，就从1965年开始，那今天的那些节目呢大概已经到了2000年了。那在2000年的左右的时候呢，我们就开始了一项节目，是叫 TTPVP 的，应该是代表 The Theatre Practice Volunteer Program。那 volunteer program 里面其实你可以回来volunteer 很多项不同的工作，很多他们都是volunteer 做technical production 的一些工作，有些是 marketing 的，还有 administrative 的工作。那刚才那个片段里面呢，有五位同学，子慧是曾经做assistant to producer, assistant to PM, 还有一些 marketing 的工作的。那他也曾经是我们的全职工作人员。Karine, 也是volunteer for technical production 的，也是曾经是实践的全职人员。那景文是现在还在实践的一位全职工作人员。小荣跟电君呢就曾经都是technical production 里的不同职位吧，有时候是 lighting programmer, 有做 subtitle op, 也有做一些 crew 的工作，所以他们都很久没有上台做这些工作了，所以很感谢他们回来跟我们一起玩。那为什么我会选择用这个活动来回顾我们一起曾经所分享过的一些时间呢？因为我就在筹备这个节目的时候，就跟大家聊一下，而且就好像 common point 我们大家都记得的都是换布景的一些故事，像大家都被这个 set change 这个烙印很深这样，所以我们就打算OK 我们就来重演一些片段。那如果在重演片段的时候呢，我就觉得我应该要分享一个 tech drawing。我这边会 share screen 一下，等一下啊，这个 document 其实是很少人看过的，就算是曾经在实践工作过的 technical 的同事，也未必见过这个 document。但是如果你曾经参与过2005年过后你曾经参与过我们的演出，你可能会认得这个东西。现在你看到的这个 technical drawing 是2005年我们建了10个不同 platform on wheels 的，我们叫它 wagon 的一个 structure，而且我们就一直重用一直到今日。最近的 production 你还是会看到它，从那个最小的应该是最常出现的，最大的其实好像有一两个已经坏掉了。它现在储存在实践的building 的外面的一个角落。它原本是有10个的，它是10兄弟来的，很像Russian doll 可以叠起来的。那是2005年在做老九音乐剧的时候建的，然后之后就已经redress into many other things, 你可能已经不认得它了。所以刚才那些片段里面你会看到老九2012年的那个老九的房间，其实那个它的 structure 是用这个 wagon 来拼上的，
然后天冷的那个在纽约城市 New York City 的那个 fire escape 的那个 staircase 夜市那个 wagon， 所以你可能在不同的戏当中都有见过这个 wagon， 只是你不认得它了，这是它的原本的面貌。好，所以讲到这里，我就要邀请曾经跟我合作过的舞台监督，我们的 stage manager， 我可能趁现在澄清一下，有很多朋友都会问我，你在实践很久了哈，我就讲，我在实践没有很久，其实我在实践大概是从2018年才开始全职，而且我从来不是实践的全职舞督，但是我参与过的演出，以舞督的身份参与过的演出有好几个，所以可能很多人都以为我是这里的全职舞督，所以我今天就邀请了正式的全职舞督回来给他们一些 credit， 因为我不是那个正式的全职舞督。好，我们这里有听好后邓福和，你要现身吗？嗨，大家好。露脸一下。好，好，他是我们实践在2004年到2008年的全职舞督。好，下一位是小宋，宋叶环先生，你在哪里？好了，等一下啊。好，这是我们，这是宋叶环，然后我们都叫他小宋，或者你比较小的话，你就叫他宋叶，对不对？他是实践2008年到2012年的全职舞督。好，那最近期的舞督就是我们的 Key 姐 ，Key 现身吧。Hello。好，这是我们的 Key 思琪，好，欢迎归队，大家。让我换一下我的 gallery view 了。好，好，大家这么早都report to call time on time， very good， 不愧是 SM。 昨天还有那边跟我说，我可能起不来了，我就在那边，你是 SM。 你刚跟我说你起不来， OK， 好，那现在呢我就会share 一些不同的 video， 这些 video 我有不同的 perspective。 那第一串 video 是我觉得是我跟 Hot Ho 的一些 connection。 那我们合作过的演出有哪一出啊？ Hot Ho 老九是第一个，老九零五，对对，我们都是老九零五年的那个第一项音乐剧，我们排练，你排练 比我还久， 我记得我好像有至少有半年呢，那是我最长的一个 production。 我不知道为什么一个东西要排半年， but 因为也是实践的第一部音乐剧，所以我们那时候很多东西要学，所以也排了半年，因为那时他是全职的 FM， 他排练的时间可能整有一年都有差不多，因为有一些工作坊这些东西，然后呢我们也一直在找着演员，因为有几个角色呢我们都很迟才定，然后当还没有演员的时候呢，我们就两个就得代替那个编舞。好，你讲到这里就是我要提的东西，就是浩浩 is an absolutely amazing substitute。 因为 okay, 我们在排音乐剧的时候常常有不同的原因，演员不能到齐，比如说他有其他的排练要去，或者是他有另外一个 scene 在另外一个房间要排练，或者是他有 interview 要去，那很多时候 ASM 我们就要站位，就代替那个演员的位置，那当是要站musical number， 要需要 ASM 进去站在有要跳舞唱歌的那些片段，我一定会吼吼你去。因为我是一个body rhythm 很差的一个 SM， 所以我会说好好你去，那你会看到他在那边很开心的跳舞，yeah, 所以我们都很乐意让SM 你去吧，你去，好，我们来看一些片段，一会请播好好的一些小片段，大家请欣赏。还有片段很爽，
你们可以在 Facebook 看。我们有请战马基金会东亚区代表金先生。战马基金一路发，资本雄厚野心大，全球猎头挖人才。今天找到你们家，庄稼人丁好兴旺，八个姐妹九个郎，父母高寿身体壮，真希望恭喜你壮有为，恭喜你们全家。来介绍一下你的家人好吗？走啦。人逢喜事精神爽，风光明媚喜洋洋，潇潇洒洒，潇潇洒洒，风风光光，潇潇洒洒，潇潇洒洒，风风光光。到了，新郎来接新娘了！哇吼，新郎来接新娘了！哇，新郎官儿好英俊呐！喂喂喂，快来呀！是啊，哦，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嗯，这坏消息是你前任的女婿秋胡当兵跳楼自杀。哦，啊！死翘翘了！我前任女婿秋胡当兵跳楼自杀。啊！死翘翘了！我可怜的女儿。这好消息是我又帮你找了一个好女婿。你又帮我找了一个好女婿，俺做安的紧呐。这是新女婿是？哦，他呀，就是远在天边，近在眼前。哎呀，后来，卖肾了。这好消息是，那新女婿啊，就是我李大哭。这两个不都是坏消息吗？我也就没有遗憾了。程叔，对不起。怎么了？我不了解你，我还骂你。是痛骂，是狠狠的骂。你原谅我吗？不要埋没你的才华，不要浪费你的音乐生命。好了好了，我过去那边看看那些老人家，你在这儿帮我看管这群猴子。程叔，又怎么了？你为什么整天板着脸孔不笑？你的笑容应该是蛮可爱的。看看你们一事无成，我还笑得出来？还有，笨蛋 ，Rose 爱上你了，你知道吗？为什么不去面对他？我看你不像是那种马马虎虎的人。我，除非你不喜欢他。我对他有感觉。那么就勇敢一点。我看你们挺相配的呢。你是司令，你是新来的吗？你叫什么名字？罗老师为什么不来？好 ，OK OK， 一个一个来。大家好，我的名字叫阿乐。那么今天 Rose 老师有重要的事情不能来，所以程叔要我代替他上一堂课。啊，阿乐老师，你帮忙温习历史课好吗？是啊，我们明天还有测验呢。哇，历史啊，我最怕历史了。阿乐老师，帮忙吧，由古代历史开始。好吧，那么老师跟你们说，以前我每次历史考试我都不及格。如果秦始皇烧书都烧完，我不必读到三点半。如果周公真的忙着治天下，何必不断催我入梦乡？三闾大夫不偷汨罗江，卖粽子老王生活怎么办？
如果楚霸王当年不到乌江，隔壁班刘邦不会这么嚣张。那就是我精选的一些片段，是我跟好好一起合作过的一些演出。那第一个片段就是那个2005年的老酒，那当中你也看到那十兄弟先那个 Ten Pieces of Wagon， 是只有那一幕，十兄弟都出现了，之后的演出其实他们都没有出现一起出现过。那我记忆中是好好会 stand in John 的位置，然后他就会，因为他其实他下那个楼梯是有一个 timing 的，他不能太快，他也不能太慢，因为他就要进入那个介绍家人的那一幕，那个歌曲那个曲目，所以他算的时间要很准，这样那下到来那个乐手就会开始。你有什么印象？有没有什么记忆啊？好好，那时候呢，我的记忆呢是很重，因为我们要从二楼的排练场弹去一楼，然后呢再进去 bump in， 哇，那时候真的是非常辛苦。还好那时候呢有很多 DDBBB 的，所有的大家对帮忙。这个搬这个wagon下楼的状况，应该三位舞都都有经历过吧？因为你们三个都有在 hall 排练过，所以大家都懂那个痛苦啊！天哪，为什么会建造一个这么重的东西放在二楼？是的，那第二个我选择是当兵，而且是那一段，他们刚结婚要回家了的那一段，你会看到那个四位轿夫，然后他们就做一个 dance choreo， 我叫这个 dance choreo half step， 因为它是这样子一个 rhythm， 它的步伐，然后我是没有办法去 stand in 的，因为它真的是要一个 half step dance， half step dance， half step dance， 好好很厉害这个。我已经忘记这个了，我已经忘记 stand in 了。哦，就因为如果 stand in， 我就是拿着那个剧本，然后我就走位而已哦。然后后次会跟着跳的，他会跟着那个音乐跟着跳，然后在旁边看很开心的。所以那个很好玩。那时候那个 rehearsal set 进去我们场地了吗？我忘记了，已经进了是吗？哇 ，OK， 那时候是更辛苦，因为那个是斜台，毕竟是一个斜台，对。所以那个演出特别的地方，那个舞台是斜坡来的。所以我们一开始没有那个斜坡在hall 里面的，是一定是最后两个星期那个舞台才进去的。然后它是一个 Swiss roll。所以我们每次在那边游那个漆。好，那最后一个片段就是天冷了，我就选择了这一段，因为我们的共同的朋友啊，所以我觉得好像不能没有提到他，因为我们其实每次筹备 SM 要做的东西的时候，好后都会是那个负责准备谢意要用到的东西的人。他有很 specific 的，但是他的 music score一定是 A3 size 的，他不是看 A4 size 的 music score， 而且好好就会很细心的帮他去准备那个 A3 size 的一些东西，然后他有他要的音料。昨天晚上我们有一个老酒聚会，好多人的，不懂你们有没有看到，所以我们就邀请了1990年、2005年、2012年跟2017年的老酒的演员跟幕后一些工作人员，就上这个 Zoom， 我们大概有好像60-70个人到齐，就真的从1990年的人都到齐了，然后大猫也有在，然后大猫就有提说，昨天其实是谢意的忌日，所以我刚好就选到这一片段了，然后就好像没有提到谢意，而且有点 not complete 的感觉。是，因为他都参与在这几个音乐剧。对，其实我们所我所接触的音乐剧呢，就是在实践的音乐剧呢，他都是做vocoder， 做 vocal coach or vocoder 这样的一个，
那是我们的开心果啦。是。对。那好，就这些片段。那下一个部分呢，我就会选两个演出，是一是我有跟小宋后期合作过的一个演出，一个呢，另外一个是我看参与是观众，因为我看到那个布景倒下的时候是，我想小宋你要讲 call 这个 Q， 所以你知道我讲什么戏的。好，好，我们来看一下小宋，好，我们看一下那个片。出就是我跟小宋合作过的其中一部是我们合作过，只不过不是这个版本。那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是观众的那出戏。那第一部我们看到的是《聊斋 Rocks》。你这个片段是小宋2006年的版本，演员阵容也不一样，然后。布景设计也不一样，因为我做的那个版本是我们实践把《聊斋》巡演到上海的那个版本，舞台场地全部都不一样，所以我在看你的那个版本的时候，有点我有点不能搭，有点想象不到是怎么样的一个改变。你们放的是2011年的吧？对，不好意思，2011的版本。这样有什么印象？那时候？哎呀，《聊斋》我觉得是比较做的比较爽的了，《聊斋》，《聊斋》，因为那个时候好像我觉得那个时候包括吴曦包括建宏，然后就是因为我觉得很多核心力量都全部投入到这个演出制作里边，所以我就觉得那个演出就是至少在我现在觉得因为天冷不一样，天冷可能是更多是怎么讲，新加坡人或者是这个马来西亚华人，就是有一个情感在里面，你懂我意思吧？那个是没有办法去比拟的，
但是像《聊斋》这样的，我觉得就是一个完全的一个，基于一个好像一个很原始的一个故事去创作一个东西，然后大家又很努力，所以我觉得那个演出给我的这个怎么讲，就印象是非常深刻的，而且做的过程中是哇，你知道新加坡那个就真的是热，我这两天回到中国，我回到就是我，尤其是我现在在北京嘛，我才知道新加坡有多热。懂我意思吗？你想在那种环境下排这样一个戏，对啊，我们的 hall 是没有冷气，对，又没有空调，这样搞来搞去，然后就非常那个什么。然后呢，但是罗生门其实是怎么讲？我觉得是我跟静红这么多年吧。其实我跟静红最近几年也没什么联系，也不知道他现在在 Australia。我知道，但是就是那个戏确实，那个戏可能对我意义是最不一样的，因为那场演出确实，从开始排练就每一个排练，然后到演出合成，到那个竹子倒下来，我觉得每一个过程，包括排练，都是一场戏，就是它不是说最终呈现出来观众看到是一场戏，它每一天排练那个整个 workshop 也好，还是身体的训练也好，还是一个眼神的训练也好，你知道吧？很多那样的。你知道金红了，金红那种搞人的方式有很多的，所以我觉得特别好，包括那个当时桑子在那，我忘了光头那叫什么，Jeffrey 是吧？Jeffrey， 我觉得他的那个 sound effect 也特别好啊，当然建红的这个景啊 ，BB 的灯光，就是那场戏也是集合了，我觉得所有我觉得就是很顶尖的一些力量，在新加坡来讲。就做得非常棒，那场戏我没有一个不喜欢的，我从服装化妆scenic lighting 包括排练包括演员所有人，我觉得那场戏是会让我记很久的。其实我到今天都还跟很多人聊天会讲起来，就是说我说戏其实其实我会喜欢这种相对有内涵有力量有很安静，其实它你看就刚那个竹子倒下来，只有竹子倒下来的声音，对，其实那个感觉特别棒，它就跟 musical 也好，或者跟一般的那种什么那种一般的话剧来讲，我觉得还是很不一样。那个，就是你自己参与到这两种比较大的这样的 production 里面，我觉得，是带给你的效果是，就带给我的记忆是很不一样。那我觉得身为舞都，当我们是观众的时候，我们所会去注意的东西，或者是 会去看到的东西，或记得的东西，跟不是舞都的观众会有点不一样的。所以我在看这出戏的时候，我觉得我可能是我们三个里面，或者我们四个里面，我最不像舞都的一个舞都，你知道吗？因为我有些时候，因为毕竟我也是演员出身，所以有些时候我就那个，因为舞都你要冷静嘛，你要掌控嘛，对吧？你要控制劲。还好啦，我是最不爱控制的，你懂我意思吧？就是我就会觉得就很 chill 了，你很 chill。对，我就不 care 了，你知道吧？管他呢，只要不要死人，我们就跟着那个感觉走，你懂吗？就是那种，就是会有这种状态出来。那你在那你知道那个竹子要倒的那一幕要这样子设计的时候，真的会死人吗？你知道放倒竹子的 Q 是我要 call 谁吗？我要 call BB， 然后 BB 就是藏在 drama center 的 catwalk， 然后就有一个简易的这样一个按钮，然后蹲在那里，好像都不是按钮，我已经不太记得了，但是可能是一个插线板，一个你要插电，好像通电它就可以倒下，还是怎么样，我忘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机械的这样的一个东西，然后有一天我可能就当时因为你叫 Q 你要叫的很准确嘛，比方说什么 bamboo go 是吧，就这样子，然后我当时说了一句好像什么，我当时就是下意识我说 OK bamboo 好了。还是什么之类的，然后 BB 说啊什么好了，这个我是记得的，因为那个 Q 很比较危险嘛，所以就是好像当时 BB 在天上去操作这件事情。BB 在听哦，他在旁边在听。对，哇，这是我跟 BB 共同的人生回忆。然后就是还有就是那个我觉得在实践有一个特别另外一个特别好的好处，就是很多事情是自己去做的。就舞间不只是靠 Q， 你还要跟着帮忙做道具啊，可能跟着帮忙做好多好多这样的事情，但是它都是很简单的。这一点我告诉你，我现在觉得在世界上任何一个这种做戏剧的这些工作室也好，剧场也好，剧院也好，
其实已经没有了，你懂没懂？现在人们都是砸钱啊，我花钱买什么东西，我怎么怎么样。其实真正这样做这样的事情，我觉得这一点是实践我特别特别想念吗？想念的一个部分，就是就很简单，就给你也很基础的一些东西，你就把它做出来。可能有些时候很傻，可能有些做的东西很廉价，但是它有用，你知道吗？在演出过程中它有用，然后呢，它就非常好，你知道吗？现在我到现在为止，我给我团队的人还在讲，我说你们别一天瞎扯，你们你非要这个非要那个，要什么 personal protection equipment 什么鬼搞来搞去，没有屁用的，你知道吗？就是我觉得他们忽略掉这个好像一些本质性的东西，而且是一个信任吧。我觉得有时候导演或者设计师就委托就是给stage management team 去解决一些问题。他们也可能没有 solution， 然后就说我需要 achieve 到这个东西，然后五度我们就会这边那边傻脑对吧、我们去怎么样去 first 我们要找 replacement， 因为在排练的时候他 actual 的那个 material 可能还没有 ready， 然后我们就要去想办法怎样去在 rehearsal 做一个 mock up， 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真的就在那个正式演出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用这个东西，比如说刚才那个皇后的那些片段里面有天冷的那个部分，就在那个课室的那个场景，那他后面不是挂着几个大名人的那些画，那个对我来说也是其中一项比较我会记得的，因为他就从一个很正经的画变成一个搞笑的画。那个是那时候向兵所研究出来的一个 mechanism， 是用 magnet 的。那它这很那它就是两层就卷起来第二层，那它用一个类似像 magnet 的一个东西，那它就是North Pole 跟 South Pole 是 preset， 然后call go 的时候它就是变成 North and North， 它就会反 repel 嘛，然后那个东西就会掉下来，那就变成那个搞笑的那个画。那我记得是因为我记得 Gibbo 做的那个下雪的那个对，然后如果你们有看雷雨的话，那个下雪的片段，那个 confetti drum 也是Gabriel Chan 的自己的一个invention， 之后我们还用在不同的演出。就stage management team 跟我们的 crew， 我们都有机会去 invent 一些东西，后来都用上了。但是那个是最有意思，可能现在想一想，他可能有点不安全呀，或者是对，因为有怎么？对，因为我的天冷那一个刚好是 dress rehearsal，还没有开演之前，的 dress rehearsal 在 theater， 然后是有观众，是那个advocacy team， 带了一批学生，他们的我也忘记几个人了，就是二三十位学生在观众里面，然后 fire curtain 下来哦，那是我。call Q 这么多年第一次 fire curtain came down because 那个 magnet trigger 的东西 something went wrong， 然后有烟那个电 spark， 然后就下来了 in the middle of the dress rehearsal。 然后我跟你讲，我是跑上舞台的侧门，真的用跑的。对，所以就是还是我觉得有意思的都是这些东西。对，所以好玩啦，因为没有什么地方可以让我们这样自由发挥了。好，那下一步呢，我们就讲到近期的一些演出，我跟Key 合作的，我跟 Key 合作，就是我加入实践做全职的 production 跟 producing 的一个职位的时候的，那就是2018年我加入，不过Key 之前就在了，2015年到2018年。你们其实都是大概在实践3到4年的一个时间。那我跟 Key 合作的第一个演出就是四马路。不过之前我加入的那个时候他忙着另外一项演出，就是六根不宁。所以我们看一下片段啊。
to do everything because we wanted it to be most flexible. As you can see, the name of the space is not practice theater and practice black box. It's practice space because we wanted to embrace more possibilities and not label it the way as a limiting just And we took away all the seating in the space because we wanted to be most flexible. Wherever you put a seat is an audience, and wherever you perform is a performance. And so this space can take 100. Because the building is so old, there's only that much power we can run in this space. In fact, a few weeks ago, Rick was in the middle of and there was a power outage. So everything just went black. So hopefully it will happen again. Oh yeah. If not, you'll be a true black box.那些就是我跟 Key 的一些 encounter。那第一个片段是滨海艺术中心在2018年part of 华艺节 commission 实践剧场的一项演出《六根不宁》。那为什么我会选这一出戏跟 Key 聊天也是。那个他们在排练的时候是2018年的1月份，也是我加入实践剧场作为全职工作人员的那个时候。那我第一个星期踏入这个黑箱剧场的时候，我就看到他们在排这一段，走来走去的那一段。那你在那个片段当中，你看到很多穿类似像白色的还是浅色衣服的那些人物走来走去，在搬或者在移动那块布景的时候，有一大半的人其实是工作人员，不是演员。Yeah, 所以我这个东西是很多不熟悉剧场的人可能会不知道，会以为站在舞台上的就一定是演员。很多时候我们幕后工作人员都会被派上舞台上做一些东西。比如说我跟好后合作过的当兵，我就上台做村姑，因为说我是 ASM。Yeah, 对，所以Key 你要不要聊一下你的那一段走来走去的那一段呢、啊？你的六根不宁。其实那一段走来走去，你昨天问我有什么印象深刻，对，那一段也是最印象深刻。对，
假如实践三年，那一部戏是唯一我的 backstage team 有 costume 要穿，每天要去换衣服，然后要跟演员一起练习走路的那一段，我们练非常久。对，我几乎每次走下来，你们都在看，你们都在排这一段。然后，因为我们的排练室跟办公室，它其实没有隔音，所以我一直听到这段音乐。一直在走路，每天从左走去右，从右走去左，然后就是要练那个每个人的那个同一个 beat 走路的那个步伐，因为每个人有些他走路小步走快，有些走慢。可是你又不能够走太快，因为你在走的同时，你其实在推着那个布景那个 set。所以我记得我们 backstage team 我的 team 也是有跟我讲过。哎，为什么第一天进来的时候就讲为什么要走路啊？我们为什么要 go on stage？ 为什么要穿 costume？ 为什么要这样走还要呼吸？ Yeah, 对，这个就是在实践做幕后工作人员或者是做stage management team 的一个特点。我们如果我想我们大概都有同一个procedure 还是一个 ritual。我们排任何大型演出的时候call time 演员是一个小时到一个半小时之前，然后他们一到场地第一件事情抹底。我们 SM 不是就要去准备那些拖把啦、拖布啊、水桶啊，他们就要来拖底当做是 warm up， 然后呢就会有静坐，就打坐，大概我们会有一个 CD 在旁边，然后我们就大概打坐，静坐一个二十分钟，才开始排练。那个是演员的部分。那当我是 SM 的时候，你刚才有如果看到 TTBVP 一开场的那个片段，有一个 metronome， 然后你看到很多脚走在走去。至于后来我也 adopt 了这个东西 for 我的crew member， 就演员还没有到的时候。我就会播那个 metronome， 然后叫我的工作人员走来走去。因为我知道我本身我的 body rhythm 很差，所以我发现常常会播 metronome in my head 的时候，它会帮助我 call cue， 感觉那个步伐。因为我们有时候 call cue 其实没有在坐住的，比如说音乐剧我们就站住跟着那个 beat 走。所以我就在搬布景的时候，其实我们也是有一个 body rhythm 去 move，它是有一个，它其实就是一个 dance choreography 来的，我跟我工作过的 crew 他们就有跟他过这个东西啦，so key 也是有这个同样的东西，对，可是我没有 metronome， 我是拍那个对 dance aid 他们，因为我知道我拍一定不准的。I don't trust myself in clapping the beats， 因为之前还有一个木鱼，我们有一个。在rehearsal 一块木鱼在这边打，那我就是尝试自己打这样啊，算了，我打了他们会更加 confused 那个 rhythm 是什么，然后我就去 download metronome。以前在排练的时候没有 app， 没有这么多这些可以用的，然后我就会麻烦 Julian 帮我录一个几个 beat 的 metronome 给我 as a track， 然后就给crew 去练。那第二段是Key， 我们在聊四马路的时候，他讲我就问他，你这么多段小品当中，你要选哪一段？他就选了一个我没有想到他会选的那一段，你要不要解释一下为什么你会选这一段？因为其实四马路它是很多不同scene的地方，然后因为我没有办法同时间一次过看。就是分身在不同的地方看看一个 scene 嘛，所以我唯一我一定会有在的就是这个pre scene， 就是前面一开始然后这个地方，然后我觉得这个pre scene 虽然不是讲说是已经是一个 scene 了，可是我觉得他那个要把观众带入进去那个感觉。我觉得那很重要，因为你像刚刚你们看到就是有两个一个是 Peter， 一个是利益，然后建宏在跟那些 audience 讲这话的时候，建宏自己也被那个箱子打到，那是我们刻意的。然后我就站在其中一个老酒 wagon 下面，然后站我的前面就是 lighting board 跟 sound board， 然后那些人都很好奇我到底要按哪个 button， 然后我就
只可以默默的假装没有事情在那边，然后突然间看没有什么人看我的时候，就按那个板凳就啪，全部东西倒下来，我就OK， 这个很重要，因为有时候找不到一个点，到底要在什么时候把那个箱子推倒。我的灯光跟 sound 就是给后面那一些人他们的一个 cue。Yeah， 所以四马路这一段戏其实在2020年没有了，就在2018年，因为两次的 run 我们的开场都不一样，本来是想做类似的那个开场的，但第二次的时候就是我们有一些场地没有办法用到，所以那个巴士的那个场景搬进来黑箱了。所以就把 black box 分成两个 location。 那当我们分成两个 location 的时候，就没有办法把那个开场设计成当时2018年的那个场景，而且就刚好疫情要开始刚刚开始的时候就我们在做四马路，所以变成那个 opening 是在做 health screening 所以大家的故事有点不一样。那我想问当我们这边当中其实只有 key 是正式训练做五度的，你是 arts management 的，对吗？你是 LaSalle technical and production management。 yeah， 那我们其他三位其实都是半路出家的那小宋是演员班的嘛，对不对？科班的是吧？你是受过然后好好，你是 engineering 吗？对。那我想问大家，可能我们谁都可以回答，就是你怎么会 end up 做五度啊？你是怎么变成五度的我们从好好开始吧。我呢是那时候因为另外一个疫情 SARS 的时候 SARS 的时候呢，然后呢就接触到戏剧，然后呢之后呢就开始帮忙啊，然后就也开始做 crew， 从那个时候就开始了。对啊，就是从大学毕业了之后呢就直接这样进来。那你是怎么样被骗上这个贼船的我用贼船这个字，因为这三天以来每个人都用这个词汇来形容为什么会变成是 DDP 的一个工作人员都用贼船这个字而且是没有 coordinate 的。 okay, 来，因为那时候呢，因为他们就是要找之前有一个五度他要即将离开，所以呢他们就需要找一个五度进来因为那时候呢也刚好是要演老九，对，所以他们需要一个全职的然后除了我们做演出之外呢，我们还需要负责那些 school shows 啦，然后呢Studio Four 的那些勒紧腰带啦这些东西，所以呢就聘请了我。然后我还记得那时候呢只是想签一年，但是那时候的 General Manager 呢唐家游呢他就写了两年，然后我就跟他说诶这个不对嘞，然后他就说你是被 contract 骗了吗？反正如果你要离开的话就离开了然后就签两年，但是我待到差不多要将近四年了到头来为什么一年变两年变四年？你签的是什么合约？对就继续，因为继续就是留在实践呢，就是因为还有很多东西可以学了，对所以就继续待着那小宋呢，你是被无锡骗来的吗？对，我是被无锡骗来的怎么样一个骗法？我就是毕业了之后就来了呗。就是他是你的老师的那时候在深圳的时候吗？对，无锡是我的老师，所以毕业之后就说 OK， 要不要把握这个机会？我说 OK， 然后我们就把握了这个机会，然后就上了贼船嘛。那 Key 呢？你毕业之后现在就来到了实践吗？还你是怎么知道这边有一个 opening？ 还是有谁找你？还是我在实践实习 intern 最后一年的时候，
然后那时候要毕业的时候也是刚好碰到实践有一位 两位 SM 他们要离开，所以那时候建宏就找了我，问我有没有兴趣 join in。 嗯，那你们在接实践的这个全职工作的时候，之前你们都已经认识实践吗？都知道实践做过什么戏啊也好，作为观众也好，因为小宋完全不在新加坡嘛，那你知道你会到什么样的公司吗？你知道实践是谁呀、啊？小宋，啊，你在问我吗？对啊，就你是真的是只是跟着无锡来吗？是你完全不知道实践剧场是什么？完全不知道，完全不知道。你这样真的是这样跟着老师这样来？你还不是跟着他，就是他还没来啊，对吧？他是回去了嘛？他从新加坡回去以后，然后等于是我自己来的嘛。哎，当时还有谁？当时刘红已经在这里了嘛，对吧？刘红，你还记得吗？就是对啊，刚才当兵里面他是其中一位演员。对，他先来的，所以他等于我就只知道他在这里，然后只知道是一个做戏的公司嘛，相当于就这样子。嗯、那好后呢？你是？我呢，我是之前呢是因为跟另外一个剧目，然后他的排练场地呢是在实践的其中一个 studio， 所以我忘记是 studio， 应该是 studio 3啊，对，所以呢我们就在那边从那个开始呢才认识到实践这个对这个团体，然后呢接下去呢我忘了是否是有合作，对。嗯、然后就这样介绍进去了、嗯、所以其实要进实践的门没有很难，对不对？因为 okay, 我不是说很容易，但是因为 okay, 我上一次run 一个 show 其实很久了，就是2012年的老九是我最后一次 call show， 那之后我就做比较多 producing 的工作，那近期在实践我们有举办一些 workshop， 那十月份跟十一月份我在教 stage management 的一些workshop 的工作坊，所以it was a very strange time， 因为我其实在答应做这个 workshop 的时候其实我是没有什么信心的，因为 first 我很久没有教书了，二我很久没有 stage manage 了，所以我不知道我记得多少东西，我也不知道，因为我没有正式上课过，所以我不知道我所知道的东西其实 does it is it valid， 所以我有很多疑问是问自己的，到底我要教什么，然后我教的这些同学我希望他们能带走什么，但是很奇怪的是，当我在准备教材的时候，我的身体是记得的like the muscle memory， 我不知道怎么解释的，我就 the way I approach it 就是我就从一个，如果我现在接了一出戏，那我要做怎样的筹备，去准备rehearsal， 从 rehearsal 里面我要注意些什么，从 rehearsal 我要 transit 去演出，我要准备些什么。然后演出开演之后我要做 maintenance， 我应该注意些什么，然后我就拿其中一个我做过的戏的，我就拿05年老九的那个 production file， 哇，两箱很大的东西，周亚留下很多东西给我用，然后 我的身体既然还记得，因为那个05年的那个 production file 就是15年前的一些 material， it's quite a big surprise for me， 所以我想哇，所以我还以为我已经离开 SM 的一个阶段很久了，但是 I'm still quite there 所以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同样的感觉，就是有时候它还在你的身体里面，很像我们如果是 once a SM 你就永远是 SM 了好像这个贼船是下不去的，有没有这种感觉啊？对啦，多多少少它都还会是在你身体的其中一个部分，
只要需要去找寻这一块的话呢，这块记忆呢，就会很自然的就是成为你的一部分了。对 ，so it's just a muscle memory like you say. So once you find it, yeah, you can get on it very easily. 嗯就像搬那个 wagon， 我们在因为这个 wagon 的那个 video 是我自编自导自演自拍的那种。状况，我讲没有 choreographer 在，没有导演在，没有录影师在，我就全部自己来了。所以我在推的时候，我要做，因为其实 volunteer 还没有到，我就自己先试着 mock up 一个状况，让看他们等下进来的时候可不可以用。但我在推那个观众，我记得这个感觉，真的太妙了，呀呀。好，那其他人有什么 muscle memory？你们都还记得你们的身体，你觉得你的身体还记得演出吗？尤其小宋，你这么久没有，如果让你、我没有很久，我如果我把剧本丢给你，现在你的 prompt， 你还可以干。我告诉你，我现在随时我觉得我可以转，还是回到舞台监督的生活，没有问题。只是现在没有机会再直接做这样的事了。你说的哈，如果我有机会，我就会宋爷好，可以尝试一下，真的可以。如果疫情过后啊，可以飞的时候，我们再合作哈。好嘞，没问题。Key 呢？你现在的舞台后面这么大哈，你的舞台后面哇，你看，还是会记得。像那时候你们播放一些 video 的时候回去看，还是会有那个要 call Q 的感觉，就是心里在默默喊，这里有 Q 要走了。对，那另外一个东西叫我其实不懂中文叫什么 earworm， 就是因为我们都有做过音乐剧，那你们有没有一首歌是会在你的脑海里面十几年或几年都不会走的？而且每次你一听到那首歌，你就会 Oh my God 这样子。因为我在准备这个 program 的时候，我就知道我一定会提这首歌。我那个不能离开我的脑海的就是吃吃吃。这首歌是有毒的，我跟你讲，它进到你的脑里面，它是不会离开的，而且它的那个步伐很恐怖，所以它每次不管是做什么节目，他们播这首歌的时候，就会 Oh my God， 不要再播这首歌了。我会记得那个跳舞的部分，然后我的头脑里面就会播片段。你们有没有一首歌是不会离开你的头脑的？我的是2005年，如果没记错，歌名好像是《实践的钟摆》，就是老九的爸爸跟师傅一起唱的。对，他们那时候在讨论，也就是那时候是加强跟给修的那一段。对，给我是很有感觉，有两个大男人在那边，对，很两个很 man 的男人在那边很 emo 这样，是对，对，小宋，你有没有什么歌曲是听到的时候会比较有？其实我还真没有，但是我就觉得《天冷的》和《聊斋》的可能印象更深一些而已，没有哪一首特别的。Key 呢？你 CC， 你刚刚讲吃吃吃的时候，我已经想要讲出来，就是吃吃吃那首歌。那首歌是有毒的，真的真的，那首歌很恐怖。所以我每次听到这首歌就是Oh my God， 不是一个坏的东西，就是哦，为什么我还记得它那样子？好，时间有限了，我的 SM 已经在催我了，所以非常感谢大家抽空这么早就来跟我聊天。回顾一些我们当时的时光。